大家好，我是王娟。反派角色近些年在好莱坞的电影产业里面是非常重要的卖点。反派越恶行恶状，电影的卖座成绩就越好。台湾电影影视里面呢，也有不少反派角色诠释的非常到位的出色演员。让我们来欢迎强势母亲、形象植入人心的范瑞君。娟姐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范瑞君。提起他，大家就会想起《笑脸的安娜》中的放浪形骸少年严正国，大家好，我是严正国，姐好。还有《嘎逃》里面五虎将之一的黄尚和和尚。大家好，我是黄尚和，高兴今天可以来跟大家聊天。妈，咸嗦嗦，安尼无健康啦，你盐一羹偌济？我讲一丝啊，尔呢？对不？差不多啦，就这样。哎呦，你那食啥东啦？哎呦，去嘞！看你们有开始说了。啊，你今天要跟我笑吗？你两个可是安怎啦？都该嘛安尼拍拍拍，阮老爸我食到大，伊就无安尼甲我放后啊。你敢要拍？兄哥，我这个北滚阿人出来啦。叫我阿超就 OK 啊。今天还有撒亏哈，有没有？有吗？很紧张、啊。很紧张吗？对对对，眼睛要轻轻这样子一下，对不对？哈、哦，那当然，当然，今天首要是要问那个我们的大前辈了哈。啊，国哥，国哥，国哥，对，就是笑脸的安娜哈，就是很多人说是本色演出，可是我自己在看，我比较会觉得说，你怎么那么开呀、啊？你怎么那个档给他吹到底呀、啊？怎么发生的？因为通常演员遇到镜头的时候，其实会有考虑，会有小心的保护机制，对不对？会觉得说啊，那干好，会不会太杀？会不会太过？对，而且我觉得那个难度很高哎、欸，因为非常难，就是很多人就想说哦，比如说。你可能正在经历那个阶段，可是有了镜头以后，其实是没有办法 repeat 那个东西的，那个其实非常困难。发生了什么事？其实应该讲说，少年野安在早期侯导跟徐小明导演，他们拍摄的状态并不是像现在拍电影的状态。什么意思？可以说明一下吗？应该讲说，拍戏其实有很多种拍法，就是每个导演的手法不一样。是。那很多人都说本色演出，其实。也可以这么说啦，因为当时确实我跟小刚就青少年嘛，谭志刚就对当时的年纪，也就是在那个年纪。我要去台北有代志啊，麦跟我讲哦。我也惊啦。哦，拿去啊，紧啊，现在要归家了。哎呀，你急什么？所以很多人说，是不是因为阿国你的生活形态是这样，所以你只是把它搬到台面上？其实应该讲说，也是也不是。嗯，因为也是也不是，是因为。我的生活确实当时就是有一点偏了，那侯导跟徐导跟张华坤制片，他们一直想要把我再拉回，是想善待你，对对对，影视圈，他觉得说阿国你就是个演员，你不应该去歪楼了，对，走到另外一条路上，是的，所以在回到这个圈子，在接少年安的时候，跟小刚其实是，我觉得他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良性的一个演员，就是我们两个在试戏的过程中，很有火花吗？对，就是因为少年安基本上85%以上全部都是偷拍的。天哪！所以你们是真的不知道镜头在哪里？我们是真的不知道。就比如说我们现在讲好戏，对，我们现在在试戏，然后导演说：“哎，那我们就试一个吧。”好，那就试一个，大家就想说，反正试戏嘛，放开来演。嗯，然后演完以后，反而松，对，就放松，就并没有想说正式来这件事。可是那一次两次而已啊，大概到第三次演员就会知道说，哎，我试戏的时候就会有人在拍或怎么样。其实还好，还是镜头都会换。应该讲说，侯导拍摄跟徐小明导演拍摄《少年安》，大多数都是长镜头。哦，所以比较，所以基本上他。很多时间是不知道镜头躲在哪里。哇，好酷哦！只是人家来告诉你们说，哎，那导演希望你们走一遍。是啊，那大家就想说，好，反正也没有台词。对对，就讲状态。所以台词也是随便你们发挥。对，所以有状态，你不能接受。有状态，对，就是有状态，对，台词随便发挥，就是状态。所以那时候其实蛮庆幸、蛮荣幸可以参与那个《少年安》，因为。
包括那时候所有的，包括高杰杰哥，是，我们都是在一个未知的状态下去撞戏，然后撞出来的东西，这胆子好大呀，对，心脏超大，对对对，当然就是后来发现，很多人都说，哎，阿国你怎么怎么样？我说其实我还是在演戏啦，只是说，当然，只是说当时的状态，大家都以为。我的生活状态把它搬到大荧幕，其实也不尽其然。可能你的情感或情绪，人的状态是，可是故事线不是，不一样，对不对？完全不一样。所以说是也不是，我觉得表演我最喜欢的就是暧昧性，就是是这样，也可以这样说，也可以那样说，对。所以不是一个给一个说哦，这是 final 最后的答案。我觉得那个空间就思考的空间，因为暧昧性，所以思考的空间可以给观众去想，这是最好。那上河呢？你好像现在变成黑道专业户哈。嗯，对，这几年好像比较常接触到。那你自己做五虎将的角色也是，因为你基本上就是个好暖男。我觉得蛮好玩。那个时候其实是国歌导演角头二王子在一起的时候，然后那个时候我自己觉得比较震撼的是，因为我学表演就大学四年跟研究所就加起来七年左右这样。然后那个学习跟角色相处的那个长成的过程，跟我之前的概念很不一样。以前就是理解啊，想要成为啊，分析啊，对对对。然后但那个时候果哥他们就和导演组啊、制片、啊、就把你拖去喝酒。不，怎么可能是喝酒？我们在工作。干嘛那么客气？那个时候是去一些堂口看他们，就直接做对对对那些实际的。练习这些的感受，感受妈妈的感觉啦。张黑哦，那陈的，不是张黑，那个找陈的类似的。我真的觉得，我们今天这个主题就是所谓的类型，就是坏人这件事情。对，我一直不觉得说兄弟就是坏人。好，对，我一定要先说明。是。那我们后面还会聊到这个部分哈，所以我说我要先说明一下说，我们不是会用好人坏人去看，因为有人占了好人的位置，就会有人被。不小心就我没地方站，我就站到对面去了。那对面的人站到那个地方，他一定有他的不得已的无奈。对，所以这件事情其实回到瑞君身上，就是说你演那个姑姑，那你怎么做姑姑的设计？对，就是比如说你一出场，好，就比如说我演《俗女养成记》里面的大姑姑。对。然后呢，其实他的那个戏份没有很多，可是我相信很多人看这个戏，他就会对他印象很深刻。对。可是就这一类的角色，其实你要怎么说呢？就是这个角色，我相信因为每个人，就像每个观众来跟我讲说，每个人家里面都有一个这样的大姑姑，就是说他意见特别多，然后偏偏他又嫁得特别好，他又特别的环境好，特别有钱，然后势力，对，然后太恐怖了，对不对？对，然后生的小孩也特别。优秀，对，就他很容易就很多事情可以拿来说嘴，然后甚至不小心就让别人觉得好嫉妒你，好羡慕你，好讨厌你，对，就诸如此类的。那你看到这些，比方说我们在文本上看到说，角色要演出势利的样子，计较的样子，那是指令吗？对，你都会怎么做？没有，我基本上不太理会那个。这就是优秀演员在干的事，就是没有一个就是所谓的大家眼中就是说那一类的角色，他会觉得他自己是那样的人嘛？那最主要就是立场的不同。是，就比如说我的大姑姑回来，那对我来讲，我是根深蒂固的觉得我是有重责大任，因为我毕竟不住在家里，我住在台北，然后我家里环境不错，我回到家，我逢年过节回到家，我要帮家里整顿很多事，我很累啊，你以为我愿意啊？他觉得自己心态正确，对，就是我想要回来照顾妈妈，我想关心爸爸，然后你看，我相信很多人就有印象很深刻，就是他的在厨房，我就觉得他在厨房的那场戏就把整个个性讲完了，展现完全，对，就是厨房那么小细节的东西，然后他这么累，他逢年过节回来，他还要帮妈妈打开所有的瓶瓶罐罐，然后不知道为什么，就有一些东西过期了，妈妈不知道也就算了，媳妇怎么不帮忙妈妈做这件事？你看，你这调味料拢无健康呢，来来来来来来，我。哎呦，过期啊啦！哎呦，你们倒注意一下啦。是啊。所以我觉得重点在于，就是出发点。不是，我觉得我完全懂。对，因为我这一周回家，我也对我姐干了这件事。是不是？这个能用吗？丢。那个能用吗？丢。这个东西已经怎样怎样就丢。对。他就看着我是这样，
你他气得要命，他来不及，我已经丢到垃圾桶。他觉得你来家里管我这个干什么？可是我是坏人吗？不是啊，当然不是啊，你是一个关心自己的妈妈。我们永远，你知道我那时候在演《王子变青蛙》的时候，我演金枝妈妈，我收到的角色的那个说明，三角形吗？没有，就是角色设定三个字。死要钱哇！请问一下，死要钱怎么演？对，所以我就去找他的内在，为什么会死要钱？对不对？一定是我吃过苦。我既然吃过苦，我就不能让我孩子吃苦。所以我的出发点是爱孩子，所以我一条口香糖可以卖100块。所以我卖的合情合理。其实同样的逻辑。对，所以我们永远在找怎么样去设计角色，他又成立，虽然他还很有可能是性格偏执，或者是他的立场跟别人不太一样，但是并不表示他是错的。就是从真正的人性出发嘛，就是他一定背后有一个什么东西在支撑他。没错。然后大家不要忽略了，很残酷的是，也许有一些人认为的反派角色或者坏人，其他的背后出发点可能都是爱。对，我就讲那个，就对对，这个所以这个有的时候我们不是喜欢就。不管是演员，如果说演员不替角色讲话，这角色就被讨厌，就没了，就不会有光彩。我也想到，就是我在演阿超的时候，其实阿超有一个事件是我一直卡住，因为其实我这个角色跟兄弟们、大哥们都非常好，可在里面要去买毒品，对你怎么去？那个位置怎么站？怎么去理解这件事？因为我真的违反了原则。对啊，就是哇，兄弟大家道义啊，那一起出生入死，然后我偷偷跑去做一个老大不希望我们做的事情。然后我就一直想，还有感受，然后做填调啊，那就发现真的身边有看到的那些兄弟们啊，他们有很多都，他们没有办法好好生活，他们都是试图生存在这个社会上而已。所以我们大家都会觉得说啊，其实你有很多选择啊，你为什么要选择这个？可对他们来说，不一定有选择这件事情。那上河，你在那个《天黑请闭眼》阿伟、就是你一直被指认啊。对。那你怎么做功课？那个在形象上立刻让别人觉得丢犀利。你怎么做的？因为阿伟这个角色跟我自己的个性差蛮多的啦，我可能就比较外放啊，去美国啊，比较想学东西，然后也比较正面。那阿伟是一个非常阴暗，我自己看完，然后跟导演聊完之后也觉得，哦，我想要找一下，如果我是这么阴暗的人，大概会发生什么事情？这样。那个时候我做功课的方式，那个时候我就觉得哇，我很难就分析或理解，因为他跟我太不一样。所以我那个时候就直接。带阿伟出去走走 ，OK， 对我就想象就感觉啊，我现在是阿伟，怪怪的一个人，然后我就在我家后面巷子蹲在路边，然后就是看经过，因为很暗，然后旁边就是捷运站，然后那个时候大概10点多11点左右，然后就会有人经过，因为我在暗处，他们都会忽然看到我，应该会吓一跳吧，然后就会加速离开，我就开始不爽，就是你们干嘛？我只是蹲在这里，关你们什么事？我碍到你吗？之类的，然后我就开始。发现哦，原来他有一部分的愤怒在。OK， 对，然后也发生一些蛮好玩的事，因为大家真的会害怕就有一个妙龄女子，就是下班经过，然后看突然看滑手机，看到就尖叫了一声啊，然后就冲走。他觉得你是怎样变态吗？之类的。我只有蹲在那，然后我就站起来，我觉得很不爽，我就看着他这样离开，他回头瞥了我两眼。然后大概过了两三分，还是他认出你了？没有，他没有认。我那时候太暗太怪了。然后比较好玩的是，后来他就带了守望相助的那个邻里的那些人这样 去找你，就一起来找我这样。你还蹲在那边？对，我还蹲在那边。我心想说，哇，你还拓人哦。哦，然后有发生什么？好热情哦。对，他们一群人这样，就听到那女生，她家在前面，她家在前面，看起来好恶心哦，什么什么的。我听到恶心，我真的就火都上来了，理性就断掉，然后我就很不爽，就看那个方向，然后就这样一群人这样走过来，大家都穿着那个荧光的衣服这样。然后就那个先生，然后后面就有个阿姨忽然说：“阿丽，你是上河，我是邻居嘛。”哦，我说：“阿姨好，我心情不太好，在这里蹲着， okay. 不好意思吓到大家了。”就忽然切换回来，对，本来你还想要说你想干嘛？生气一下，对，但没有。这好有趣哦！我觉得最好玩就是他就是你在冷气房里面做功课，和你真的把他带出去之后，真实世界给你的反馈。
馈，对 对，你会找到一些哇，这个是我没有想过而且有的。嗯、而也是那个时候，我发现我蹲在那里的时候，因为一直很不舒服，别人给我的眼光，嗯、我就一直咬牙。Oh, 所以我在做阿伟的时候，我就把我的下颚故意往前推一点点，因为他就是一直咬牙的人。好讨人厌，对 对，嗯嗯，好想给你一拳，那真是太好了。你到底在看什么？变态！我自己有时候我不会说用正派，就所谓的人家正派反派好人坏人去看、啊、就是这种角色会长成这样子，他可能在年轻的时候或小时候没有被善待，嗯，对不对？就是错过了被善待的机会，所以碰到了什么事，对，他就越来越偏了。所以当然在环境上是不是有可能是我们不自觉的会把我们觉得像上河蹲在那边那个角色、嗯、如果他真的心理状态不是很稳定、嗯、他就被推往深渊一步，推往深渊一步，你不知道下次会拿什么东西蹲在那个地方，没错。所以我也觉得说我们随时都有可能跟这样的人相遇啊、嗯、但是我们怎么去跟我们可以选择怎么回应他、嗯、可以良善一点、嗯、不要那么的，可是这个蛮难的哈。他这个练习是非常棒的练习、嗯嗯、就是他借由他人的眼光来对，就去感受那个内在，因为那个东西是互相的。就像比如说我们讲说，我怎么带你，你会怎么带我？你对我笑一下，我会对你笑一下。可是当他是这样子一直被对待，他反而会越来越武装，他就会有一个恶性的循环出现。我忽然想到，就是我那个时候有一个阿姨啊，她就是收回收的哦，阿姨哦，她就经过，她就看到我蹲在那，然后就看她，那就走过来。她很友善对待你吗？她就说你还好。哎呦，我就哭了。我傻眼，我没有想到那个 moment 那么简单的一件事情。他反而没有怕你，对，或者是所以有的时候我就在想说，你知道他就你是蹲低的，有人愿意蹲低的同一个视角看出去、嗯、啊，这就你知道就被、嗯、你知道那个相遇就很美啊，嗯嗯。那我因为今天我们谈的是所谓的坏人，那是国哥，你对坏人的定义有你的想法是什么？哦、其实应该这样讲，我还是讲少年安就好了，因为毕竟他也被列为黑帮经典电影。嗯、他是啊，真的。所以很多人一直在过去在问说，是我想问大家的是，少年安里面的谭志刚跟严正国是他到底是坏还是好？嗯，那对我来讲，我当初去诠释，我觉得所有的每一个演坏人，他这个角色的定型呢、啊，嗯，都是来自于所有外界看的，对，他会觉得哇，这样是不好，这样不好，嗯，可是如果就像我对好坏的定义，剧中角色其实是在摄影机后面啊，你摄影机摆在什么地方，嗯，你在讲的谁的观点，对，才观点才会是对，就例如当初角二一样。周兆龙跟王世贤，那当初一直都是放在世贤哥背后，是，所以看到的都是龙哥的势力，对，就刚刚讲的势力，对，势力的角度。可是如果我们今天把摄影机翻过来放在周兆龙龙哥后面，那就不一样，看世贤哥，就因为对，就等于是世贤哥阻碍周兆龙的成长，是他想要统一整个大台北市，他想要让大家都有钱赚。有什么不好、嗯、所以我觉得角色的好与坏是观众朋友你想要看哪一个角度，我觉得视角问题，对不对？很多的角色其实坏妈妈或是坏小孩、嗯、坏兄弟坏什么，我觉得那都不是坏，是的，就像一个再坏的妈妈她都在做什么事情是你不喜欢她这个行为，是，但她的行为绝对都是在保护她的小孩、嗯、或是保护她的家庭，没错，所以造就了观众朋友会很投入。那当然我们要讲说让观众朋友认定好坏，也就是因为演员太厉害了，他让你觉得我就是很坏，对对对，入戏，我相信了，对对对。那我觉得国哥刚才讲我觉得很赞同，因为就像娟姐刚才一开始讲，就是现在很多电影像蝙蝠侠他就是正面，可是现在开始小丑直接变成电影，对，就是反派其实迷人的地方越来越多观众会想要从另外一个角度来看同一个故事，视角不同。那你们怎么想不想替这样子的角色讲讲话？哦，就他是不是拥有社会功能，或者是替某些人表达了一些心声啊，或者是话语？我觉得戏剧就是这样，就是说
不管是所谓的正派，或者是我认为的其他人嘛，是哦，他，我觉得因为每个人内在都有一个，就是说整个社会要向上向善的某种就是理想状态，然后还有我们内在其实都有那个小恶魔，所以那个我觉得戏剧有的时候它就是会比较极致的把这些东西拿出来，就是说永远有一个我们想望的世界，或者是我们希望身边有那样子的正派可以帮助我们，但是我们内在又有很多的小恶魔，但是可是在生活当中我们其实不见得有那个胆量把它拿出来，没错，所以我们反而在戏剧里面可以得到很大的疏解，就是说可以看到那些，对，我其实也很想这样子，对，或者是说但是我不敢，对，或者是说我们遇到某些我们自己好想把它捏死，对，然后有人被捏了就 有点安慰到的，对对对对，或者是我也很想小奸小怪，可是 我生活里面不敢不管是小恶魔或者是正向的那个东西它都可以很极致的得到疏解，是的，我觉得我们就是都是功德一件，对对，真的，我觉得是我们演员的特权，对对，在使唤，对对对，对，而且可以把我们的小恶魔释放出来，对，非常合法的。其实我觉得电影好玩，就是说在每一个角色，刚刚讲的非常好的是，不管演好人坏人，其实他就是在给观众朋友看另外一种环境，嗯，因为每一个人的成长环境不一样，嗯。当他没有经历过，他看完他会说闹扣脸，嗯，对，怎么可能？而且他会没有办法对人有同理心，他会觉得不可能，这个人怎么可能啊？比如说他在角色里面是多么的善良，嗯，多么的怎么样，闹扣脸，他旁边都是坏人，当然他没有看过好人，对对。所以当他看到好人的时候，他觉得怎么可能？对，当好学生看到坏学生的生活形态，他会觉得这是不可能的。老师说一，怎么可能说二？回家妈妈叫坐下，怎么可能站起来？所以。其实戏剧好玩也就是如此，那也就是说其实借由我们今天讨论的好与坏反派或是正派，其实我觉得都是来自于他自己内心的演变，嗯，我觉得是这个状态，嗯，对， 我自己是蛮感谢每一个我演过的被大家称为是反派的角色，因为那些角色在我认真理解跟呈现过后，我觉得他让我就身为一个演员更可以很同理这个世界上我身边其他的人，因为我会发现有太多的人是我没有办法真的去理解和感受到的。没错没错，就像为什么会有人讲说他没有饭吃为什么不吃面，对，那是因为他不能理解，啊，有些人是没得选，没有这个逻辑，对，他就是没得选，所以其实很多的戏剧就是说尤其我觉得艺术这种东西，就是尽量不要去局限它的可能性，嗯，虽然有一些就是道德分子他就会想说啊，喜欢照被刮这喜欢照被，对，为什么要演这种题材，那是不是会教坏大家，不是的，这个世界本来就有很多角落，它就是这些事情在发生，那你以为眼睛蒙起来就假装没有这些事吗？不是，我举一个比较极致的例子，啊，就是说佛陀在还没有看到生老病死之前，他是被养得好好的，可是他一看到生老病死，他开始思考人生，同样的，我觉得我们看见了人生的某一个黑暗面，或者是我们觉得不堪那一面，我们才会真正的去思考人生到底是怎么一回事，所以每一个反派角色都是每一个人内在可以自我投射的内心的一部分的黑暗面。村上春树在 EQ84 中就讲到，这个世界上没有绝对的善，也没有绝对的恶，善恶本来就不是一成不变的，而是不断的在所有处境中改变立场，转换立场。谢谢你们今天收看谁来演戏圆桌对谈，我是王娟，我们下次见，拜拜，谢谢。